一起事故，3车受损，5名伤员，满地碎片。我的护栏呢，倒伏了将近300米。事故如此惨烈，投案的肇事司机缘何毫发无损？我一刹车，后来就翻着这边了，然后那边那个车怎么事我也不知道了。夜晚隧道浓烟滚滚，起火车辆上的乘客能否博得一线生机？敬请收看本期《平安365》，我在现场。大家好，我是河北石家庄交警王斌。2016年4月24号的凌晨0点30分许，在石家庄市的和平东路上发生了一起3车相撞的交通事故。民警赶到现场，经初步调查发现，3辆受损严重的车里当时共计有6个人。民警同时还发现，这6个人中的5个人都不同程度的受了伤，而另外1人却毫发无损。这是巧合还是另有隐情呢？我在现场。民警到达事故现场后，发现有3辆损毁严重的轿车停在道路中间，其中1辆淡蓝色轿车发生了整体的翻转，横躺在道路中间，发动机盖已经掉落，安全气囊破裂，碎片散落一地。在其不远处，1辆白色轿车面目全非，车头和驾驶室位置严重变形。1辆黑色轿车跨过护栏，骑在白色轿车上方，车头损毁较为严重，车身左侧有明显的划痕。此时3辆车上的司机和乘客都没有在现场。交警调查后得知，白色轿车的驾驶员已经被送往医院进行抢救，但还没有其他车辆人员的消息。那么如此严重的事故到底是如何发生的？警方随即对现场的群众进行了调查走访。从东面过来的啊，车到栏杆上以后，反正就乱套了，对，是吧？就当时开得很快。肯定开快了，你看那出现这个。据目击群众反映，事故可能是由于黑色轿车与淡蓝色轿车相撞导致的，具体情况却没有看清楚。但可以肯定的是，白色轿车是在另外2辆车相撞之后发生了2次事故中不幸被撞的。更令人不解的是，除了白色轿车，另外2辆车的驾驶人都不知所终。由于车辆损毁严重，造成了油箱泄漏，事故现场弥漫着一股浓重的汽油味儿。但围观群众越聚越多，一旦有人靠近吸烟，可能会造成严重的后果。于是，民警一边在事故现场维持秩序、疏散群众，一边继续调查事故原因。很快，现场出现的一名年轻男子，让事故调查有了新的进展。正好是这个黑车的车主。来，是你是吧？啊，是我。你人没事是吧？我人就蹭了点。怎么回事当时我就正常行驶了，然后我就感觉后面被怼了一下，当时我就懵了，我就使劲控制方向盘呗。然后结果等我清醒过来的时候，这个已经就这么朝上了。这名年轻男子声称自己就是这辆黑色轿车的驾驶人。事发后，为了对伤势进行简单的处理，才暂时离开事故现场。随后，他还提出自己是这起事故的受害者，而事故中肇事的一方是那辆淡蓝色轿车的驾驶员。与此同时，现场又出现了一名年轻的女子，自称是蓝色轿车的驾驶人。令人感到意外的是，她的解释却和年轻男子的陈述大相径庭。当时怎么回事？你说一下。我那会儿是从那个和平路广安大街那边往这边走的时候，然后这边有一个白车，晃得我眼看不清。然后后来我也不知道他撞隔离带怎么着，我一刹车，后来就翻着这边了。然后那边那个车怎么事我也不知道了。年轻女子认为自己才是无辜的一方。为了查出真相，一组交警将2人带到医院进行抽血检测。车里几个人？车里再加上我就4个人。车是在你老公名下还是你名下？他名下的。我老公没在，我现在给打电话了，现在正往回赶。与此同时，另一组交警赶赴医院，对事故中受伤的白色轿车的驾驶人进行询问。刚才医生怎么说呀？我看给你上了个颈托，这是。他是有点骨折了吧？颈椎骨折呀，有点轻于脑震荡。是啊。由于受到惊吓，白色轿车司机无法回忆起事发过程，而另外2名驾驶员却各执一词。就在事故调查进入僵局的时候，负责调查事故现场的交警有了新的发现。一段监控录像记录了事发全过程。在2016年4月24日凌晨0点25分左右，事故中的黑色轿车与淡蓝色轿车出现在了监控画面中。
其中黑色轿车在前，淡蓝色轿车在后，两车由东向西行驶。在0点25分28秒，事故中的淡蓝色轿车在行驶中突然偏离了路线，一头撞上了黑色轿车的车尾，两车因为撞击而失控。黑色轿车车身旋转90度，穿过护栏，撞上了对向车道的白色轿车。淡蓝色轿车则发生了翻转。由此可见，淡蓝色轿车就是本起事故的肇事车辆。这名叫做史灿的年轻女子就是这起事故的肇事司机。现在吃完饭，你们这本来是要去哪儿？要送他们回家来。不过，在接下来的调查中，交警却发现了一个新的情况。在对石女士进行询问时，交警发现她的神色紧张，而且身上也没有受伤的迹象，甚至衣着都十分整洁。再看事故现场，蓝色轿车损毁严重，驾驶室位置的安全气囊弹开。在这种情况之下，驾驶员却毫发无损，这仅仅是一个幸运的巧合吗？为了找到事故真相，民警分别对事发时蓝色轿车上的3名乘客进行了询问。他谁开的车？说那个女的就说错了。你们是坐在什么位置啊？我俩坐在后面，然后他驾驶，我哥坐在旁边。在询问过程中，3人的回答分毫不差，但是他们提到的一个细节让交警发现了疑点。于是民警赶到了几人吃晚饭的地点，调取该饭店4月23日晚至4月24日凌晨的监控视频。在监控视频左上角吃饭的衣着人中，有3人衣着特征与史灿车上的乘客相符。接下来，民警对这桌人进行了仔细的观察，却没有看到史灿的出现。在对这桌人的身份进行调查时，民警发现了一位不应该出现在饭店的人——史灿的丈夫赵阳。按史灿和3位乘客的说法，吃饭时赵阳应该在外地出差，但他为何会出现在饭店中呢？几人又为何要加以隐瞒？随后，民警找到了这对夫妻，再次进行询问。在证据面前，赵阳向民警承认，事发时是他在开车。之前的时候，车刚翻的时候，本来就是已经就是不能用语言去形容当时这种感觉，尤其是看到那个白车司机他一动不动的时候，当时一下就空白了。我当时就感觉自己是个杀人，然后我说你快点过来，快点过来。对，因为当时因为出这种事儿，我觉得不能让父母担心，所以我就想让老婆过来。赵阳在事故中也受了轻伤。赶到现场的史灿看到丈夫出了如此严重的交通事故，怕丈夫受罚，家中失去支柱，便谎称自己是肇事司机，让丈夫离开事故现场。根据《中华人民共和国道路交通安全法》第99条的相关规定，造成交通事故后逃逸尚不构成犯罪的，将由公安机关交通管理部门处200元以上2000元以下罚款，可以并处15日以下拘留。由于事故没有造成严重的后果，民警对赵阳的妻子史灿以及帮他们隐瞒的3人进行了批评教育。2016年5月10日，石家庄市公安交通管理局长安大队对这起事故作出了责任认定。在本起事故中，肇事司机赵阳负全部责任。由于在事发后赵阳弃车逃逸，他所购买的商业保险将不予理赔。事故造成所有车辆的损失和伤员的医药费、赔偿费将由赵阳独立承担。如果在事故发生后，赵阳没有选择离开事故现场，而且之后能够顺利通过酒精检测的话，他当然不会因为肇事逃逸而受到处罚，同时也还能通过保险公司去走理赔的程序。而赵阳妻子的如此举动，不仅没能够帮到自己的丈夫，反而还害了他，同时也让自己的家庭背负了沉重的债务。所以在这儿提醒驾驶朋友，我们千万不要因为一时的错念而造成终身的悔恨。隧道、浓烟、大火，争分夺秒，轿车上的驾驶员究竟能否生还？请继续收看本期《平安365》，我在现场。你来把这车子给他拖过去。我也不知道这怎么这干啥。王导也不动，你不动，你不动，你躺这儿，躺好，躺好。大家好，我是湖南交警廖正红。高速公路的隧道内突然冒出了滚滚浓烟，而且隐隐的可以看见火光。当警方到达事故现场之后，却惊出了一身冷汗。情况如何？
我在现场。冇人，冇人。 2016年6月22日晚上8点51分，湖南省郴州市宜章县公安局110指挥中心接到群众报警，声称在宜章县黄莽公路莽山隧道发生了一起交通事故。当地交警迅速赶到事发现场，到达莽山隧道口以后，民警发现隧道内冒出滚滚烟雾，这意味着事故车辆可能已经开始着火。在隧道口附近，围观的群众也越聚越多。这个什么小车啊？小车，轿车了，轿车。有些围观群众是从隧道内驾车逃离的车主，他们告诉交警，隧道内停有一辆燃烧的小轿车，由于刚刚发现火情就驶离隧道，所以起火车内是否还有人员被困，火势如何，他们都并不知情。隧道口外的道路上，由于车辆滞留造成了堵塞，消防车一时也无法赶到。为了让消防人员能够尽早的到达事故现场控制火势，一组交警立即对过往车辆进行疏导。你好，交通管制。前方出了交通事故，请你掉头，好吧？哦，还没弄好那里啊？还没弄好啊，好吧。与此同时，另一组交警准备率先进入隧道内查看受损车辆的情况。在隧道内发生火灾，如果不及时控制，可能会导致严重的后果。隧道内环境相对比较封闭，燃烧产生的浓烟和有害气体可能致使来不及撤离的人员被困，火势甚至可能会沿着隧道纵向快速蔓延。如果不及时灭火，后果不堪设想。在2年前就曾经发生过类似的事故。2014年8月5日13时40分左右，在京昆高速绵广段四川绵阳至广元分水岭隧道内，一辆小轿车突然起火，隧道内浓烟滚滚，热浪灼人，能见度不足10米，导致隧道内来不及撤离的数十辆车和上百人被困。直到消防人员赶到，用排风机对隧道内的浓烟进行排除，并用水枪控制火势，才将被困的人员和车辆解救出来。这起事故导致轿车被烧毁，但幸运的是没有造成人员伤亡。而眼前这起事故还情况不明，为了及时控制火情，并尽快解救可能存在的被困人员，民警在没有专业设备的情况下，将警车的车窗和空调系统全部关闭，冒险将车开入隧道。在隧道内行驶了900米左右，民警发现一辆白色轿车正在熊熊燃烧。这辆车停在莽山至黄沙方向道路中间，车身与隧道呈45度夹角，轿车内部的设施基本已经全部烧毁。值得庆幸的是，白色轿车周围并没有其他车辆被殃及。把那灭火器，再灭了。不过，在隧道外，白色轿车司机没有出现，警方在沿途也没有发现他的踪迹，事故现场也没有看到他，这让交警对白色轿车司机的安全感到十分担心。难道他还在这辆爆裂燃烧的轿车里吗？认到了，你把那个钱号找到了噻？我不是了噻。把钱号你把它重点去查，钱号抓到清楚了，相关的人员赶过来噻。民警通过查询尚未完全烧毁的车辆号牌，找到了白色轿车车主的联系方式。让人感到揪心的是，电话始终没人接听。为了尽快控制火势，民警找来了隧道内的灭火器，轮流对车辆喷射。一个一个的来。由于火势已经蔓延到整车，民警用了近10分钟才勉强将轿车的火势减弱。他们立即靠近车辆，对车内状况进行调查。有烟，烧火了。哪里有人？那个烟，那个脚，那个是脚。是烟，过来修过些都有。哎呦，修得过的。那个就放那个外头嘞。在消防人员赶到现场以后，火势得以控制，并最终被扑灭。民警在车上驾驶室位置找到了一具烧焦的尸体，这辆车的驾驶员没能从车内逃出。经过核实，这位不幸遇难的驾驶员叫张文，今年36岁，湖南宁乡人。这样的悲剧让张文的家人悲痛不已。那么这起事故到底是如何发生的？张文为何没能从起火的车辆中逃出呢？交警随后对事故原因进行了调查。我们发现这辆车呢是跟发射动力相撞以后才起的火，但是呢我们看这个隧道没有被撞的痕迹。看来白色轿车很可能是在与其他车辆相撞后起火燃烧的。沿着这条线索，
民警对沿途监控进行了仔细的查看。16个小时以后，民警找到了一辆形迹可疑的铲车。凹陷的地方就是有这个位置撞击所产生的痕迹，这里上面这个还有那个小车的那个附着物。经过调查，警方得知这辆铲车的驾驶员名叫黄丽。在找到本人后，黄丽承认了自己在前一天发生过交通事故，同时也讲述了事发过程。我走到隧道，当时在中途的样子，就听到砰一声响，我才是管整啊，等我停下来，我就扭过头来看到一部小车起了火的，好大的火冒浓烟呢。面对事故，黄丽没有第一时间想到救人，而是不顾一切地驾驶铲车逃离了事故现场。他没有去尝试援助轿车上的张文，甚至没有拨打报警电话为张文争取一线生机。我如果吃醋了一点，我都出不来。根据《中华人民共和国道路交通安全法实施条例》第92条的规定，发生交通事故后，当事人逃逸的当事人承担事故的全部责任。但是有证据证明对方当事人也有过错的，可以减轻责任。目前本案正在审理当中，等待黄丽的将会是法律公正严厉的制裁。在这起事故中，黄丽的铲车本来是被追尾车辆，如果在事故发生以后，他没有选择肇事逃逸，而是在事故现场附近找安全的地方停靠，并拨打报警电话求助，那么事情的结局就不会是这样。从这起事故中我们可以看到，隧道内的道路环境相对复杂，如果不注意，就很有可能引发类似的事故。2009年2月4日，湖南省怀新高速公路妙山隧道就曾经出现过这样的重大事故。一辆大客车在进入隧道后发生严重失控，车身旋转横摆在隧道中央，紧随其后的大客车发现前方情况，紧急刹车，但是为时已晚。紧接着又一辆客车撞了上去，第4辆经过隧道的货车发现前方状况，及时靠边停靠。紧接着接连3辆车刹车不及，撞上了前方事故车，最终大货车也没能幸免于难。3分钟不到的时间，有10辆车在隧道内接连相撞。那么车辆在隧道内行驶有哪些注意事项呢？第一，车辆在进入隧道前要降低车速，打开车灯。第二，在隧道内行驶要注意与前车保持安全距离，不要在隧道内随意超车、变更车道。第三，一旦发生交通事故，驾驶员要注意打开双闪灯，并撤离到安全距离报警。